魏婴回到静室，飞快地洗了澡，躺到他的大床上，看着室内熟悉的陈设，他才有了踏实的感觉。这1个多月的经历，几番波折，让魏婴对家和亲人有了新的认识。家是可以让人无拘无束、完全放松的地方，亲人是无论你身处如何境地，都会对你不离不弃的人。魏婴从未如此的庆幸，他的人生正是因为有如此多的人的眷顾和关爱，才能一步步走到今天。蓝湛带着一身清新的气息来到床前，魏婴正大字形无比放松地躺在床上。蓝湛看了看眼魏婴敞开的衣襟，默默地拉过被子盖上。魏婴从神游中回过神来，感叹道：蓝湛，果然哪里都没有家里好。你看，我只有在咱们家才会这么放松，在别处总是觉得有那么几分不舒服，也说不好是哪里不舒服，反正就是没有家里好。魏婴在床上打了个滚，滚到了他的位置，又拍了拍身边，说道：蓝湛，你快躺下歇歇，最近你都累瘦了，这回咱们回家了，我要好好给你补补。蓝湛不紧不慢地上了床，躺在魏婴身边，问道：如何补？魏婴翻身转向蓝湛，伸手摸了摸蓝湛的脸，想了一会儿，说道：要不这样吧，蓝湛，我给你做好吃的，一定要把你喂回原来的样子。蓝湛点了点头，眼中闪过笑意，说道：好，只是……魏婴连忙问道：只是什么？蓝湛似乎犹豫了一下，说道：只是……我现在很难看吗？魏婴连忙摆手：不，谁说的？蓝湛，你很好看，真的，你最好看，没有任何人比你更好看，你无论什么样子都最好看，只是你瘦了，是累的，还有为我操心上火弄的，所以我一定要把你养回去。魏婴一本正经地向蓝湛表白着他的心意。蓝湛握住魏婴的手，说道：魏婴，我明白。魏婴乖巧地点点头，凑到了蓝湛的身边，贴着他的胸口，商量道：蓝湛，我想明日回莲花屋看看。蓝湛听了一愣，问道：回莲花屋去看江婉银？魏婴抬起头看了看蓝湛的脸色，还好没有任何异常。魏婴方才说道：我这么长时间没有与他联络，他一定急死了，而我们这次出门的情况一言两语又说不清楚，还不如我们回去一趟，与他当面说说。再说……魏婴看着蓝湛，将自己的内心话毫无保留地说了出来。再说，我不想让他一辈子一直耿耿于怀。蓝湛立刻明白了魏婴的意思。魏婴与江澄之间，即使已和好如初，但是在江澄心中，恐怕永远不能原谅自己。魏婴的那颗金丹，是江澄此生无法承受之重，是他一辈子都无法释怀的一个结。魏婴的这枚金丹，会让江澄一直生活在愧疚之中。魏婴不想他这样，如今他终于重获金丹，除了蓝湛，他第一个最想告诉的人就是江澄。蓝湛摸了摸魏婴的头，说道：魏婴，明日我陪你去云梦。魏婴忙摇头道：蓝湛，你刚刚回来，有一大堆的事情等着你去做，估计仙门百家的帖子都堆得老高了。从前我无法预见，灵力又微弱，需要你陪伴保护，可是现在我没事了，我可以自己去，你不用担心，只放心在家里处理好事情，等着我回来就好。魏婴说完，看向蓝湛，蓝湛皱了皱眉，说道：既然已经堆积数日，也不差这1、2日，我与你速去速回便是。魏婴内心里当然喜欢让蓝湛陪着，只要有蓝湛陪着，他到哪里都好开心。可是他又不想因为自己耽误了蓝湛的正事儿，否则他不是成了那个什么啥啥祸水了吗？他其实一想到要一个人回云梦，就觉得孤孤单单的好难受，他一刻都不想与蓝湛分开。但他为了蓝湛又得忍受这种难受。作为仙都和姑苏蓝氏先手的家属，基于对蓝湛事业的支持，魏婴继续劝说道：蓝湛，这样真的好吗？不要因为我耽误了正事儿，不然我良心难安。蓝湛坚定地说道：无事，我会处理，你好好休息一晚，明日我们便启程去云梦。虽然他这一番识大体的想法直接被蓝湛否定了，但魏婴心里其实是极其开心的。魏婴听了蓝湛的话，
心中想着明日回云梦见到江城之后，便能帮他了去心结。因为心情极其舒畅，再加上连日的劳累，神经一放松下来，魏婴便很快进入梦乡。蓝湛陪着魏婴，见他已经熟睡，自己轻手轻脚地下了床，去了藏书阁。他将连日积累的仙门百家呈上来的各种帖子整理了一番，挑出紧急的立即处理，其他可以暂缓处理的则放在了一边。就这样忙了大半夜，才返回静室。怕自己身上的寒气冷到魏婴，蓝湛脱掉外衣，只着内衣，静坐在香炉边，等到自己身体变暖，才重新回到床上。熟睡的魏婴翻了个身，拽住蓝湛的衣袖，便不撒手，又沉沉睡去。蓝湛把他踢到一边的被子盖好，自己才睡去。第二日一早，蓝湛依然按时起床，看了看依然抱着被子睡得很香的魏婴，他轻手轻脚地下了床，梳洗之后便去拜见了蓝老先生，告诉他自己与魏婴要去云梦的事情。蓝老先生已经知道了魏婴重获金丹的事情，这样的大事自然需要让江城知道，故而蓝老先生只嘱咐二人早去早回，便去做早课了。蓝湛又去看了蓝雨，早起的蓝雨很有精神，小绵绵正在喂他喝奶，他很是配合。思追几人见蓝湛来了，都起身问好，小绵绵也要起身。蓝湛摆了摆手，说道：“不必多礼，你只管喂雨儿。”蓝湛叮嘱了思追和景逸，告诉他们自己和魏婴要去一趟云梦，1、2日便回来，让他们带好蓝雨，打理好云深不知处，便安排好这一切。蓝湛又去取了早餐带回静室。蓝湛回来的时候，魏婴正迷蒙着双眼坐在床上。蓝湛放下食盒，走到床前，见魏婴一眼睡眼惺忪的样子，微笑着故意问道：“魏婴，今日还去云梦吗？”魏婴立即清醒过来，揉了揉眼睛，说道：“去，蓝湛，我又起晚了，怪就怪咱们的床太舒服了，嘿嘿，情不自禁就睡过头了。”蓝湛挽起袖子，去浴房打好水。魏婴慌乱地穿上鞋，几步窜过去，洗了脸。蓝湛已将早饭摆好，两人吃过饭便赶往云梦。在路上，魏婴才想起来两人出门前好像没跟蓝老先生打过招呼，内疚地说道：“蓝湛，我们出来的太匆忙，忘了跟叔父打招呼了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太没规矩了。我在叔父心中的印象刚刚好了一点儿，回去恐怕又要挨训了。哎，怪我，怎么只顾着睡觉啊？”蓝湛摇了摇头，安慰道：“我与叔父说过了，无妨。”魏婴听了心里这个妥帖呀，看着蓝湛的眼神一路都是冒着红色的泡泡，蓝湛被他看得耳朵都红了。